我们都知道，机枪射手吃了金克拉后进化升级成了可以发射覆盖五路草地的四连发豌豆，并且每给它增加一个火炬树桩，子弹伤害发生变化的同时伤害也更高。那么让二十个这样的机枪射手守家，下面哪一组僵尸能够拯救戴夫呢？组合一二十个白眼加冈特尔，组合二海豚骑士大军，组合三二十个能够发射三路豌豆的冰车僵尸，组合四梭哈暗影僵尸，组合五僵尸博士。哎呦我的妈！